我手上这个就是最新版的5代耳机公牛版 156AE。这个耳机我从出第一期视频到现在一直很热销啊，每天都是稳定出单。不过还是有一些小伙伴对于这款耳机不是很了解，担心不稳定用不住。那今天刚好到了一批新货，咱们就来一个测评，从外观到内部的配置，看看现在的5代公牛版升级了哪些地方。5代耳机侧面有配置挂绳孔，底部有分明器。把紫色的保护膜撕掉之后就是这个样子了，以假乱真的啊！说实话，就这个外观，你跟原版放一起，压根就分不出真假了。底部的金属触点，然后还有耳机上这些连接的缝隙，都处理得非常好啊，细节感拉满。还有泄压孔，这些全部都是真钢网来的。5代耳机我觉得最实用的功能是滑动调节音量，平时只需要在耳柄这里向上向下滑动就能控制音量的大小声。那么这个功能它是需要用到一个感应器啊，我们看一下耳机的拆解，上面这个金色的铁片就是滑动调节音量的感应器，非常灵敏啊。第一点，它是采用这种卡扣式一体拼接到腔体里面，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可以第一时间的感知到咱们这个手势。第二点，它是附着在按压感应器上面的，可以看到咱们这个耳机上下都是有按压感应器啊。因为5代耳机它是全新升级的增压感，可以避免了误触发或者难按压这种问题，所以平时在操作的时候是非常的方便。而且像这种按压感应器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软件去调节它的按压力度和灵敏度，非常的人性化。再看一下耳机的芯片，芯片用的是洛达 156E。这块芯片呢，它集齐了 156A 和 156E 的优点啊，支持多设备连接，无缝切换1拖2，双降噪协议，主动降噪有40分贝，通话降噪是30分贝。再加上它底部这里白色这个呢是打上一圈胶水，里面有一颗全新升级的歌尔圭麦克风，通话效果非常好。咱们之前有做过通话质量测试，大家可以翻一下以前的视频啊，它的通话效果是很清晰的。然后在背面这里呢有一颗双6轴陀螺仪，带陀螺仪芯片才有真实的空间音频和头部追踪啊。再看一下电池，这颗是45毫安的钢壳纽扣电池，耳机单耳单次续航时间可以达到8小时。我给大家做的都是 A 屏类的电池啊。有小伙伴知道什么是 A 屏类吗？这个电池它在检测过程中是会分为 A、B 屏的。B 屏电池是容量不达标，或者本身就存在安全隐患，但是它的成本比较低，按斤卖的。而咱们这个 A 屏类的电池是安全系数更高，容量也足够，不过就是成本高啊，这种是按颗卖的，所以不是说看着像就是同一个品质的啊。这个是耳机的喇叭模组，叫外磁式动圈，这个喇叭模组使得耳机的抗风噪效果更好啊。里面是喇叭，拆出来就是这个原版喇叭，音质是3音均衡。听歌的时候，对于不同音乐风格的适配度、解析度还是很高的。但音质这种东西说白了就是千人千耳，如果单只有一个音质效果的话是远远不够的。所以5代公牛版它新增了一个叫自定义 EQ 的功能，这个是它的安卓软件。下面找到音效，它除了给我们6种不同的音效之外呢，还可以去自定义，找到一个最适合自己听歌时的音质效果，满足不同人的需求。这个功能是只有公牛版才做得出来啊，所以对于音质效果要求更高的小伙伴呢，闭眼充这个公牛版是不会出错的。以上就是5代公牛版的拆解了，那大家也都看到啊，里面的配件全部都是真材实料的，而不是玩文字游戏。这也是我为什么一直推荐公牛版的原因。我拿到手，耳机搭载的功能跟工厂宣传的都是点对点对得上的，真材实料，每一次升级都是有效果的啊。OK， 那这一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，拜拜。